直到遇见你，前方白。本尊还未同意，谁允许你娶后池了？这个婚事是后池他爹。住嘴！景渊，我娶后池，三媒六聘，天地为证，依的是神灵之礼，凡人之义，与你何干？神仙哥哥，你怎么也穿着喜袍？莫非今日你也要成亲吗？你这小女娃，倒是挺有眼力劲儿的。不错，本尊今日就是来抢亲的。我觉得这个婚服成得也不错啊。是啊，这吉时都到了，怎么还不迎新娘子呀？哟，这怎么2位新郎官呀？这是他们3个人的事，就交给后池吧。金渊，我在。多谢金渊神尊一路相护，点滴之恩，后池铭记在心。今日后池出嫁，还请金渊神尊一步，多饮些宴酒。后池，我问你，你当真要想好嫁给这个人了吗？是。可我若执意要抢亲呢？金渊神尊，你明知我不是他，我是我。你对我好是因为上古，而不是因为后池。从今往后，不要再把我当成他了，好吗？时光如你，让我情思绪牵引，温热掌心握紧，抬头时也吻过的流星，长长身影，朦胧中依然清晰，寸一寸光阴换回你，一生一抹总是细腻。直到遇见你，前方白旗，等下一世沉寂，重新再相遇，毫不犹豫，银河里陪你去远行。娘子，彼此感应，靠近，三言两语。你这都还没有过门呢，新郎官瞧把你急的，你就不能矜持一点？有什么好矜持的？这声娘子，我早就想叫了。从今往后，后池就是我倾慕的娘子。